其实你和我一样，因为当初我也是像你们一样坐在这里听，直到有一天我进入了这个真的世界之后，我很感激我有那个机会听到这位先生或者是女士分享的东西。所以现在这一刻我知道了，我是菜鸟，但是我是略懂多一点的菜鸟。作品就是我们讲的一个 communication tools， 它是一个用来传达一个讯息的一个桥梁。所以作为一个专业的广告导演，你必须要有那个作为领导的一个能力，你必须要有对于品牌的认识，还有就是你的作品必须要符合到市场的需求。我觉得在学生的这个时候，因为你所了解的东西可能还并不多，所以我会用这3个字来形容，就是说 observe and observe。你必须要去留意你身边的每一件事物，然后要抱着一种不耻下问的精神，真的是好好利用这个时代的带给你的一种方便，然后去寻找你要的答案。当别人告诉你说我有20年的经验，不要太过惊讶，因为那个人很可能只有1年的经验，但他重复了19年。所以重点在于你的学习态度上，你到底有多想要学到一样东西，与你身边的同学朋友完全无关。 Do all you want， 去试不同的东西，因为只有你看过了不同的东西，你才能够去选择你要的东西。